立法院将三读通过，要加重这虐待囡仔的刑责，也就是讲，若是甲无到7岁囡仔虐待到死，相当是会使判死刑。不少民间团体拢表示认同，不过有学者表示，甲这刑责提悬到死刑，恐惊是会违反法律的争议。天母姊妹啊，刘翠珊甲刘玉仁涉嫌虐待死1岁查甫囡仔凯凯，一审判有罪，2审裁定继续羁押。二号任明姓陈的社工，当初时负责个案的访视，也互检方起诉，进前搁再出庭，专案也引发各界关注囡仔虐待问题。即马立法院三读通过开课条款，真的觉得是很振奋人心的一天，觉得很欣慰。凯凯可以安心的睡觉。这届刑法的修正一个大重点，就是虐待还未满7岁幼囡仔致死，刑期10年起跳，相当判死刑。面对修法，立宪基金会表示，展现社会对儿少保护的重视。不过，除了刑法，头前的预防机制要同款落实，找出制度的空隙，才会当全面防范。我们还有另外很重要一层，是要去检视我们所有的整个一个防治的一个系统。到底之前是哪里出现了这个漏洞？对于会去施暴的这些人反而我们要做的是说，能够及时的去辨识或者是发现拦截。宁愿是故意，致死之过失啊！你把它等同于杀人罪的话，那这个可能会有对罪刑不相当的问题。囡仔虐待的刑责加重，由学者对法律边分析，虐待囡仔致死，相当判死刑，恐惊有违反法律。产生争议，目前实务的运作判死的标准也悬，惊是宣誓的意义大过实质的意义。这也当看到这届修法伫正式上路进程，就已经先引起讨论。公司新闻采访报道。